据海外网近期报道，美国夏威夷的火山爆发不仅在经济社会上影响巨大，地下岩浆喷薄而出，使得从火山口到边上城镇甚至于海岸线都被波及到，造成了大片公路被损坏，路上交通严重堵塞，而房屋建筑也遭受毁坏，资产流失严重。而在火山爆发的同时，又遭遇了地震，震源深度极浅，极其靠近地表。科学家表示，如果地震是由于火山爆发引起的，那么在接下来的日子里应该对火山加以重视，一旦爆发牵制着这个海岛的生死存亡，一发高级别的地震，人们将无处可逃。而美国在军事上也悄悄运作了起来，部署在夏威夷的美国海军大批军舰近期也开始驶向外海，以避免遭受火山爆发和地震的双层夹击，这样的池鱼之灾还是不得不防。美国方面也警告在周围活动的各国船只远离相关海域，以避免发生不测。但是一旦爆发严重灾害的话，就会蒙受巨大损失，甚至比战争所带来损失更加严重。因此在这一个前提之下，结束了环太平洋军演的国家为了保险起见，还是纷纷将军舰回撤，连美国都将将军舰驶出珍珠港，这不失为一种稳妥之举。美国海军太平洋舰队就设在夏威夷岛上，这里一直都是美国的重要据点，所以夏威夷岛的兵力在美国眼里是极为重要。况且珍珠港也是历史重要的军事基地，历来都不容忽视，这里还是美国面向太平洋的重要一步。只要夏威夷岛万无一失，美国向太平洋领海的战略才不会被打断。